39.9块，我给你提1000单。过年想找一款好吃的大米，家里来个亲戚朋友蒸个米饭好吃，来拍它1000单，39.9不要了，来改价29.9上车。上好了1号链接，拍了记得打个拍了，看公屏。是10斤斤版本啊。马上准备了，快点。对姐妹们回购的急眼开。你们跟我也得长点脑子，看着公屏，下次就知道了，知道吧？记住，不能天天光傻傻的跟。我吃过，真的很好吃，米可以闭眼拍，姐妹，好吃，确实好吃。上衣有没有链接？姐妹，这衣服这么丑你也看得上？我的衣服都土。家里没米了，着急，收到。好的，明天都能发走。拍了的记得在公屏打个拍了。坐等收货，姐妹。好吃。姐妹们，这款米蒸着吃、煮粥吃都好吃，主要是它有米香，姐妹们啊。衣服上链接，衣服卖不了啊！你要想要，你截个图，就在抖音上买的。你要想要，你就截个图，就在抖音上买的啊！穿了2年了，不好看，回购了，好嘞，拍了记得打个拍了。那个，快点。起球吧，不起球。你要说它一点不起是不可能的，但是这个衣服哈都是机洗的，但是我不卖衣服啊，姐妹就不说了，不能说衣服了啊。皮肤好，身材也好。你看我无美颜，你看我皮肤还可以。我属于梨形身材，你们懂吗？我腿粗，看。啊，我属于梨形身材，知道不？我腿米没了吗？没有了。能放多久？看一下米保质6个月，保质期6个月，米的保质期是6个月啊。米随便拍哈，闭眼可以去拍。来，再给你们提500单米，一段10斤，线下全部都是69.9，整个抖音都卖49.9，只有你在我直播间能买的这么便宜。对啊，29.9，来上好了1号链接，拍了，好嘞10斤装。对。车厘子今天有年货节的那个券，20块钱是吧？对，你们可以去领，在这是不是？对，年货节消费券你们去领，领完去拍车厘子，因为那是车厘子的券，然后可以减20块钱，啊，可以是官补哈。对，是官补官方补贴的，你们现在去领，领完之后车厘子很好吃，啊。下来干净嘞。拿那个吧，盘子，这个太费劲了。拿盘子，来。一拍好嘞，好的，太费劲了那个串子太费劲了。别的品没有券哈，对，别的品没有，只有那个只有车厘子有。薛姐家的相机没有美颜功能了，有我没开，姐妹。